黑色丝袜的女生，哎呦，会这边出没，味道还有残留，最顶尖的休旅车。其实放在那个乌勒斯旁边，也不会略逊它太多。有品味的人都是开这个车，这个配色，爱马仕配色是不是？黑车红内配装。哦，哎，没有。哦，最昂大班这种车就适合仔仔。哎、哦欸，真的哎，年轻人的座驾。对，没办法坐长途啦。没关系，那一哥我们先走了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哎、欸，一哥，哎、欸，我们今天这是在什么地方、啊？我们今天怎么出外景？对啊，这是哪里？而且这里是什么？我在哪里？哎、欸，从来没有来过这边，宏达国际桃园店。宏达国际，对对 对, 對、啊，我们这扛棒亮亮，里面怎么好像？啊、他们怎样？他们没等我，放我鸽子。这是怎样？这样是怎样？我三更半夜来，耶、欸，现在已经多少？几点了？要11点多了，好不好？突击检查一下，今天是什么主题？完蛋了，要骂人了。进去看一下，哦、好不好？走走走，你看、欸，门口就整排的。对啊，都挺好这样子。全部修理车跟那边挤的嘞。哎呦。有人跌了哦。哈哈哈哈哈。又开始，你演都是出来了。就是你了，老板，这一台多少钱？老板，我对你的爱坚定不移，因为你开蓝宝坚尼。两个结婚的男人搞同志，啊、不行。那个上一集7万的时候，人家就说有一点好像同志感的。屁啊！自己躺好，大家都不用讲什么，你拖你的，我拖我的。哎呦，我们今天是什么单元？你还没讲，还没有。我都在这边等你这么久，你还没讲。我们今天是什么？欢迎来到我们的宏达来收车之宏达拍卖场 Part 11，桃园特辑，好不好？哎呦，桃园特辑，大家都没有来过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你看。哦呀，有没有桃园店改造一下？高级耶，整个那个质感都来了。桃园店买车一台加5万，会不会大家会不会大家不敢来？跑去泰山店买。跟大家介绍，我们桃园店这边以前是桃园保时捷总代理的据点，所以以前这边很多黑色丝袜的女生，哎呦，会这边出没，味道还有残留。你不要想太多。今天准备9台车，不要关掉那个一幕好不好？只是第一台介绍一些特别一些。对，我们的以往的惯例都是这样。对，是的，撸来撸秀，撸来撸秀。咖喱差一条，我觉得最后一台，我要跟大家卖个关子，最后一台大家对这台车是梦幻一品，觉得很贵，但是其实没有，好不好？今天介绍的车，对，今天介绍的车真的是大家能够入手。我们先讲第一台，蓝宝坚尼的乌勒斯，传说中的缺车缺到爆。开它好像不用赔钱的感觉，对，而且再加上其实这台车子它有一些强制选配，所以它当初打出999万即刻入主蓝宝坚尼休旅车，可是它又不卖你，个屁，对啊，他讲那个是屁话、啊，所以999万是买不到，对，啊999万嘛，像我们今天这台大概多少錢？大概我觉得应该不到1400啊，1300都不到1300尾巴，对，随便随便选都是要这样子的，真的真的是很，你有可能不选潮汕啊，然后颜色一定也是要加钱。哦、这个正常来讲，颜色一定要加钱。我印象很深刻，这东西一定是强制选配，因为我发现打开来每一台都有。BMO 的音响 ，BMO 音响 ，BMO 音响应该是强制选配，还有它的椅子的皮，椅子的皮也是。可是选这个、欸、哦，这个驼色的内装皮，真的配色配的就很漂亮。这一台是1819年的，哦，那应该算头皮的哦。18年十月出厂，我跟你讲，19年交车，给他看这里程数，17800，也几乎没有在开的车，放在那边好看的，真的，这放在这边真的是好看的。很多那种有钱的大老板都是这样子。哎、欸，你讲到这个，买整排的，最近那个热大有一台、欸，哎，他介绍的时候有，对对对，哦、他说 对，介绍了这么多超跑，他说平常。在7小出门，他会开买菜的哦。他不是说他的代步车是那一台劳斯莱斯吗？也是真的是，也是真的是。但是这台车真的是第一个品牌构想，再加上，而且他坐的是舒服的。哎，对，这个就不是那种哦，帕拉梅拉那种独立座椅的。对，是这个就真的可以坐后面坐3个人哦，5座，这真的没问题，有没有？好坐多了，而且好大哦。真的，平常跑车开习惯了，其实还是要有一台第二台，要有这一台休旅车，这适合每天开的休旅车。等到哪一天如果发财了，要买一台最顶尖的休旅车，你会买这个还是会买 G 卡？我会买这个。那、啊、你会买这个？果然是28岁。为什么你知道、啊？真的吗？第一点，它的品牌形象就感觉起来就是比较高级。是 G 卡也很经典啊。再来还有什么经典？没错，这个不是经典啊。
这是最新车款了、啊，狂野的感觉。对对对，再来，它的折旧率真的是，你讲到重点了，讲到重点了。G Car 很恐怖，这个更恐怖。那所以现在这车我们要卖多少钱？你现在你想嘛 ，G Car 可能从历史悠久了吧，应该有30年以上了，应该有。所以说你在路上看到几乎都是旧款，20-30年前那一款到现在这一款。我听懂你的意思了。旧屁股装老屁股，对，能见度还是超级多的。来，乌勒斯拍谁？你有多旧的？你再怎么旧，就是这个年份而已。再怎么旧，就是破千的。我干，我又被你说服了。G Car 真的是开那个气质的情怀，对，情怀，开情怀，越野的气质，真的，它开起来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好看。真的，那个要很有爱的人来。可是这个。你开起来真的不像超跑，你一台庞然大物竟然有办法开起来这么操控性这么好，哎呦，而且声浪又漂亮，给大家看一下这 V8 的引擎哦，兰博基尼的休旅车。那其实现在这种高级品牌做休旅车，一定都会就是移花接木，因为它要这么便宜。一定要稍微跟人家借用一下东西所以这是凯宴 Turbo 的引擎，共用的，共用的哈，各集团共用的引擎，通用型的引擎可是这个650匹马力，我其实我在想，如果它这样通用的话，是不是反而这台车好养？对吧？一定好养。我这搞不好我可以开去保时捷叫他保养，可以吗？他会把你赶出去。这个车头真的，有没有看到这个车头？而且他选的这一个很低调的颜色，嗯，你有没有觉得？我是觉得红色的，怎么？这是红色吗？没有，看灰色的，你只是色弱。灰色我真的看，我是色弱，我不是弱智，好不好？哎、啊欸，它这个一样是有一般那个兰博基尼这个 Y 的灯哦，它的经典的 Y 四型头尾灯、嗯，然后自动跟车。龙珠、喔，龙珠在跟保时捷长得一模一样。对对 对, 對，我严重怀疑这也是保时捷的料。然后你看到在这里，这根、这根、这个、这个、这里、这里。都是奥迪的对奥迪的 AMI 的萤幕了。那你看那个后照镜也是一样啊，也是保时捷的、啊、哦，你说盲点在这边啊，一模一样。但是讲到底，各位观众，这还是一台兰博基尼休旅车。牛牛就是牛，我就是牛，牛逼，好不好？这一台车的售价很恐怖，真的是特殊产品，特殊价钱。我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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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反正现在就是1000出头啦。应该是说这个车子就是我们常影片灌输各位消费者、嗯，千万不要想着你花多少钱买车。你要想着你的车一年折多少钱？对，哦，这个车一定就是你看起来很贵的车，但是搞不好你真的去算折旧，真的折不到什么钱，没折多少钱。真的，为什么会到后来会这样子？反而一些冷门车才会折很多。我觉得这种的真的交不出来。我们先介绍一下里面的按键，你看这个有的，你看，哎、欸，那个发动的那就真的一模一样。对啊，没有。超凶的，对啊，哎、欸，麦克是这样子的，我给你播到这个 Corsa， 这是最狂野的赛道模式，赛道模式，哇、哦，抽一下，抽一下，就不一样喽，你看，功率、扭力什么的。650匹真的很好开，真的很凶哎、欸！这开起来真的是你不会觉得它很大一台，而且你可以天天开的车了。对、哦，这真的是天天的，你如果有一台跑车，你一定还需要一台这种超跑的休旅车。这是年轻人的代表，真的。当然更 level 更上去，就是真的就是像你讲的劳斯莱斯的休旅车。这样子严格来讲，这台车算是现在全球的车市所发表的市售休旅车，如果要以自己开为主，这台可能是最顶最顶的、顶端的、最顶的、顶到天的啦。对，超跑一堆嘛。对，休旅车的就只有它，就是最顶端的。真的，干，我刚刚忘记，妈开头是没有，又没有工商。哦，对，这边打岔一下，工商时间一下。这边各位好朋友有想要估车的话，可以打这边按暂停。可以扫描我们的 QR code， 也可以打 LINE ID 搜寻小老鼠 HUNGDA 红包，就找到我们故事好不好？今天这么多这么漂亮的车，全部都是粉丝贡献给我们。对，在此感谢粉丝抖内，粉丝抖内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好了，感谢二号吧，二号先走，一个要整理一下发型。现在才讲，好不好？有点默契。来，我们二号选手有没有看到？好入手，三叉戟的海神有没有看到？在、欸。其实放在那个乌勒斯旁边，也不会略逊它太多。嗯，因为大小台差不多。我们里面的美女，嗨，美女，你迫不及待下车干嘛？想签约吗？里面的 feel 很好，内装还不错。我跟你讲。这一台上一个车主也是女生，也是辣妹。你今天你这个我觉得很适合你，小姐。确定哎？要不要签卖身契啊？你要确定？那我要那一台。你姑娘钻石一并送上。这一台什么车？玛莎拉蒂 Espresso。
2018年的。刚才有做的有在背，你这一台是 S 等级的哦。没有 S 我们不卖。没有 S 不卖。要求这么高，学坏了。没有啊。都学坏了，都学了少文的梗，才小小年纪，18岁过几天而已，就学了一些招数，这样不行。都是你们带坏我哪有带他，我说实在的，像带自己的小孩、啊、不行怎么讲，像带自己的女朋友一样。有懂会看、啊、没有三两三怎么上得了梁山，对对不 对，我们要越学越多东西。来，好，开始介绍这一台430匹马力、哦、这么大，0到100多少，4.1秒。哎呦，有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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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个车头真的是超级漂亮，市场定位啦，对不对，就是比保时捷再高一阶嘛，对不对，玛莎拉蒂上去以后才跟那个奥斯顿马丁了，我觉得他们的 label 应该是同一个阶级的、哦，差不多的啊。那个 Lamborghini 跟法拉利的，哦、他们还有宾利的，他们的阶级又是一样、嗯。我跟你讲，凯宴新款的现在要多少？哎、欸，2019年的凯宴 Cooper 还是凯宴 SUV 也都一定要破300万的啦。嗯，来，我们这一台2018年的 Lamborghini S 版的新车608万开始选配。现在我跟你讲，2018年老板的 S 的268万，不笑不？真的很便宜耶，真的便宜。我觉得这一台真的 CP 值真的超高的，折超过一半。新车608万开始选配，我这个选配我也不太清楚到底选了多少，可是最少就是600多万的起跳的车子啦。可是这个车真的要买 S 的，你的操控性好很多啦。来上车，没有没有。身高168，减了十几公分，哇，看不到前面了。来，发动可以吗？哇，连发动都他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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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只是晃神而已。我忽然 Q 他，他晃神而已。你看有没有？保时捷一样，都是从这边发动的，一样 Keyless 的。我们小四老板也是开这个车。哦，对对对，他有一台。有品味的人都是开这个车，这个配色。很深，而且深蓝配这种驼色的内装，我觉得这个车如果是黑内装，我反而觉得没有那个特别，没有气质，没有那么好。今天两台车都是这个内装，哎，对对对，对啊，爱马仕配色是不是？感觉起来整个 feel 都来了，哎，真皮的哦，哎，这个车哦，它有你看气压式悬吊，哎，它高低可以上下起伏，很快，差很多，差很多，而且再来阀门。你看到、哦、它没有特殊的阀门，你就 Sport 版 Sport 模式，有没有？哦、oh, ，有有有声音，声音吹一下，哦有，把 Sport 关掉以后再吹一下，哦、有没有？有差，对不对？要买这台车的人，赶快来找我们小林小学妹，268万，你看，很好入手，很好入手，对，有兴趣的赶快私讯我们小林学妹，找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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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给你一个漂亮的价钱。好，我们换第三号选手，啊好，我在这里。三号在这里啊，不然呢、欸？你等下节目说干零号在哪里？零号在这里。哎、欸，如果我们两个在，你觉得谁是零号？靠北啊！因为我想弯就弯。介绍一下三号。三号。哎、欸，我们专科的啦，对不对？这是小改款后的这个。小改款后的什么车 ？GLC 43。43。虽然说它勉强没有加 S， 但是你知道我们最喜欢加 S。你们来买，我后面给你加一个 S 的那个标。接上去。配备有什么？配备有很满哎、欸，很满，真的假的？多光束头灯嘛。多光束头灯。它全车都是43路格哦。43路格。傻小干北大肉七百他就43，难不成他妈的居有西43又居有西300路可哦、喔、没有啊，没有也会塞梗一样啊、哦、这你说你更越来越中意哦，妈的哎、欸、你应该这个啦，水箱护罩啦，水箱护罩这他改了吧，本来应该是满天星的啦，对，满天星的，本来应该是 GT 的水箱护罩，然后跟车嘛，跟车也有，然后环境环境哦，哎、欸、这铝圈超大，你知道这铝圈几寸吗？我看你一定猜不到，20干21寸，超扯的！哎、欸，这铝圈21寸哎、欸，我们现在所讲的那么头灯啊、铝圈这都要选两颗涡轮，两颗涡轮，那个方灯的矩形的尾灯，然后43。等一下，哎、欸，这个是我有点忘了，这个是都是这样子吗？选的吗？哦、还是43都是这样？你不要乱讲哦，你要讲错人家会死哦。我猜应该是小改款过后应该是圆管，应跟那个143跟143哎 C43一样，对，跟那个轿车型的。然后这内装，内装。旋钮嘛，那个模仿保时捷的豆豆是吗？模仿保时捷的 PDK 变速箱，放屁，液晶表吧，我觉得液晶表真的很特别、嗯，因为现在真的很少车有液晶表。你一坐这车，你会觉得说干他妈低配，因为一颗键都没有。
对啊，它为什么这里是空的？ 你会不会有这种感觉？其实会，因为其实我跟你讲哦，新的都有。我跟你讲，没有，但是它是小改款之后，它这边就都不做按键了、哦是這樣。我又觉得很奇怪。这正常来讲，一定也是五颗键以上，因为正常最左边两颗不是跟车，跟车二三，第二、第三颗是哪一颗？你知道吗？苔藓。第三颗应该前后雷达啦，前后雷达、苔藓、环境。对，那这台车其实全部都有，全部都有了。所以正常来讲，以前有做按键的话，它就是五颗等级。而且它有一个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跑牌，它还有跑牌哦 ，U 七八，对 ，U 七八，哦哟 ，U 七八，专业。哎、欸，这边怎么样？合约书，你是马上上车要叫我签？我靠，刻的合约书还留在这、欸？那要不要给大家看一下？哎、欸，大家妈的，不是很喜欢说什么我们金额没有造假？对，我把个资挡住，265万，干名字不能猜，图怎么留给我们？再留给他的、欸。好了，发动一下好了。其实这台真的，欸、你看它里面这个膜也它没撕，新的都新的。而且我们这个小改的居有星啊，它第一个是用了最新系统，就是有害冰室功能的。害冰室，是的，请说。我好冷。抱歉，本车无法使用此功能。害冰室，是的，请说。调高冷气温度。好，驾驶座温度调到23度。哦所以要这样，要这样子，要讲清楚啊！但是这个已经开通了，所以它这是有声控，而且有导航。然后这边你看，还有跑车排气管。而且它这個小改款过后，它的马力调到390匹，真的跟新的一样。而且你看它这边的气氛灯，全部都是新款的，所以它这是真的是比较亮的气氛灯。里程数多少？23000，对不对？23000，大概23500左右。有兴趣的私讯我们官方 LINE 来找我们 Barry， 好不好？找 Barry。三号选手，三号选手，巨尔西四三。干你自己他妈的，那梗很无聊，你可以不要这样吗？我们四号，野生素人，野生的博玉，哎、欸，博玉会不会紧张？蛮紧张的，真的假的？桃园人手吃锦城，这样每边都要上场。干妈的是这样吗？我刚刚给你一个表现的机会。2012年的991.1，排气量3400 ，NA 还是 Turbo？ NA。好，这终于成功了。对 ，NA 的是里程数总共40000多。四万多，收藏车等级的感觉。没错，这车状况真的非常非常好。给大家看一下这台车的整体的内装，整体的皮椅啊，方向盘的完整度，它是当初它有一些些那个按键是环保材质，都已经更换掉了。他这台车还帮大家做了一个全车的 S 化啊，这台车然后还有一个四出尾管，那个尾翼。哎，这个尾管那也是改的，对不对？对，也是改，也是改，就是整车 S 化了，基本上。哎、欸，你不知道，博宇不知道，梅亚也不会知道，对对对，大家都不知道，梅亚就好了。我想到我都快吐了，几公分抱一下，177，你觉得坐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就是还不错、啊。我上次哎、欸，我有开、欸，你觉得开起来感觉怎么样？就是我们上次有去收那台裂隙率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对对，这台开起来又让我更安心了一点，啊，更像自驾车的感觉，是吗？哇，哎、欸，你有当业务的潜力，哎、欸，要当业务的潜力，这个我真的你够会胡乱，他把他自己都骗过去了。如果少文愿意，我可以把他开回去我的基隆的老家，然后隔天再开回来，我是安全的，我没问题。那不是少文的决定、啊。我知道，欸、我知道博玉在讲什么意思。博玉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价格比较亲民，就没有那么紧张。这个好不好开有关吗？欸、但是很小。其实我有的时候遇到一些老板，他们也会想要买台911，但是因为老板平常都怎样，有钱但是没时间、嗯，他们又很排斥买一些很贵的车放在那边没有开。对，这台车最终的收购金额是268万，268，基本上200多万的车丢在那边，对他们真的是不痛不痒，然后赔多少钱他们也没差，而且车又好用。对，博玉讲的这个我大概能够理解、哦，就是没有压力的感觉，真的没有压力，亲民一点真的没有压力，真的哈、哦，卖要买一买吗？要送吗？再等个今天卖神器。天哪！我们公司现在都这些了。好，这是我们四号的991.1，好不好？这台车非常非常值得收藏。好啊，买车找博玉哦。哎，可以哦，可以啊、哦。第一台车就交给你们了，好不好？五号选手，换我接力，好不好？越看越兴奋，越看越抓狂。来，我们这一天这一台来，仔仔介绍一下，抖音神车，抖音神车，整台原厂，而且这台是 TTS， 预算没那么高的找这一台就对了。对，而且要漂亮，看一下我们内装，黑车红内配装。哦，哎、欸欸，没有。哦，水昂大班，而且又是林哥文，对，这个这两张椅子真的帅、欸，你看这种车就适合仔仔，哎、哦欸，真的、欸，年轻人的座驾，哦，有那个 feel 呢、欸，你今天要穿这一套，有吗？有吗？有，发动，不喜欢保时捷的话，低调一点的开奥迪的也不错、嗯欸，你看发动起来，你看低调，低调，哎、欸，它也是有盲点，哦、盲点在这边，哎、啊，看一下这个，
哦，易经的哎，易经出风口是吧？哦、它真的很漂亮，独立的那个冷气，你看连它那个电热椅、啊，连电热椅都设计在这里，啊、电热椅在这边，很帅呢，真的。奥迪就是科技感，真的。你看易经仪表板全易经的，全易经的，对啊，不用音响主机。音响主机，音响主机都在这里面，它好像整合的，整合在仪表板。这么厉害，它连倒车嫌疑也整合在仪表板，有没有？哦，欸、我都还没有去开过这台车，这么科技哦、喔欸。真的，你还没开过？我还没开过啊。你进了这么多台，没开过。远、欸、渡重洋把它弄进来嘞，最近这么火红，红色银边，你看黑外形。欸、如果要贴膜，黑色来贴也是最漂亮的。对啊、嗯，可是黑色看起来就很沙了，你看。而且它后座空，它有后座可以放东西。欸、其实。哎、欸，它的空间感比凯面还要 对、啊，很小只的小芝麻可以。小林，坐一下，需要你来坐一下，请上车。哦哦哦，你来看啦，溜了溜了，够快不？还真的可以坐，真的还可以呢，好像可以耶，你可以吗？再两个妹子，三个妹子都可以，好像可以，会很紧，有一点，要小芝麻，小芝麻，对，要小芝麻才可以。没关系，那一哥我们先走了。好，他也不喜欢，好，我们直接出去。我们直接出，我们直接出去了。哎、欸，来看一下屁股，看一下屁股。哦，真的很帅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哇，那个灯是整条的，对，也是贯穿四维灯。对啊，还有再来它的排气管四出的，哦，这个很帅。这杀气还是很来，我们今天这一台是加开的，我们这一台是2017年的 TTS。也是新车价，也是大概在317万开始选配哦。这个林格文可能贵了啦，那个应该选配到我感觉330、340那边应该跑不掉了。现在进口价了，不要讲售价，那直接讲进口价，直接讲进口价了啦。我们的进口价是165万，连2.0都，哎，这个外形你看160几万开这个外形，真的不错。对啊，好，有需要我们这一台的来。私信我们仔仔。好，紧接着今天第六号选手连续三台跑车，今天来到最后一台经典跑车。哎、欸，你看这台红色的，哦，是谁？蔡依林吗？是蔡依林吗？泰山蔡依林，泰山蔡依林，泰山蔡车蔡依林。小林，你知道这是什么车吗 ？S L C 啊。S L C 多少？43，18年。哎呦，你还真的知道、欸、我知道、哦。那这台车子，各位观众，如你所见哈，这个是连我这色盲都看得出来，这是一台红色的车。其实不太喜欢红色。好、哦，你不太喜欢红色。可是我觉得这台车，你出去没有啦。可是我觉得这台车，它如果用黑色或白色就没有那么屌了。哎呦哎呦，你好像真的越来越说被你说服了，被你说服了。Damn, it's dark down here. Oh my god. 这台车最终售价是190万，超高标的。其实本来红色的超想给他扣5万，但是各位观众不好意思，这是我们粉丝要一直加一直加，而且这台车7908，七九不到8000呐、啊，一年开不到2000公里，比我们那台911还夸张。你有没有觉得他这台车整体的内装，你摸这方向盘，你摸给大家看，你讲一下你真实的感受，跟新的一样，真的跟新的一样，你知道吗？这台车整体的内装，包含它的皮椅、整体的按键等等的。几乎是真的是跟新的一样，你有没有觉得它车头很长？对啊，车头很长，然后长车头、短车尾的一个造型的比例，所以它的操控还不错。然后再加上这台车，说实在，小小牌。这台车我们之后会出一个试驾影片，大家可以去看。它都以43来讲的话，这台车调教算是特别，就是特别的大声。这台车它是一个硬底的车子，所以你看它刚才开棚完之后呢，收在这里，它的这个棚就收在这边。但是你还是有储物空间呢、欸，因为它毕竟是硬顶的，硬顶跟软顶比起来，硬顶就是比较安全，但是它缺点就是说，你看它收完棚之后，它的行李箱就比较小。对，但是各位观众，买这车的人，跟你讲，绝对不会做，在乎这个，绝对不会只有一台车。我跟你保证，绝对不会只有一台车。你上车坐给大家看一下，你看这样按，你按到 Sport Plus， 哦，再大力点，对，它有锁转。它有锁转，但是开出去的话，真的 BB 的声音会比较大。是放炮的，对，是会放炮。哦。然后呢，其实我跟你讲，这台车子我们现在卖的金额哈，正常来讲的话，同年的可以买到 M2， 或是同年的话，可能可以买刚刚的 TTS。然后这边放一个炮给大家，大家会买 TTS， 买是买这台。那这边是一个开质感路线的车。好，如果说今天那个董娘董座想要有一台敞篷车，但是又不想太大台，市区停车方便。偶尔假日出门又要有神档，就是它了。你会买718？
干。没有啦，但是这个车便宜啊，只有218哎、欸，如果你当初花一样的钱，如果买 Boxer S， 2018年的 Boxer S， 不知道收过可能要很接近300万哦、喔。嗯，买新车要买保值的，买中古车就是买这种价差大的，绝无仅有啊，真的很低的里程数，好不好？6号选手 S 7 43介绍给你，有兴趣也欢迎来找我们小林。来到今天7号选手，我跟一个怪咖介绍你。你今天这是宝宝小哥哥，我跟你讲，买这个车的人一定会打高尔夫球。如果不会打怎么办？不看你这样瞬间客户群变很少。没有了，我跟你讲，这个车就是看一个外形。哎呦，银色就是挑客人。对，就是至少一定要40-50岁。耶、欸，是这样子吗？买双门的人生胜利组啦、啊。哦，哇，一定是有家庭的啊，人生胜利组第二台车。而且女朋友正常来讲蛮漂亮的。我跟你讲，最近有一个女艺人还不错。结婚了，我觉得她蛮漂亮的。你最近都在讲那个艺人梗？对，我做艺人，因为我很喜欢观察，我是社会观察家。好，你知道她老公叫什么名字吗？干，你真的不知道？妈的，你很逊。那个王先生，他以前呢就是开这个西的双门的车。好，所以西西的双门车算是一直以来都是一些头批，真的是帅哥美女在开的车。LED 头灯，头批的满天星水箱护罩，对，原厂的 C250 总代理。其实很多敞篷啊，你看像刚刚介绍的 TT 啦。SL 嘛，其他的可以放两组吗？这没有办法放两组吧？你看我的这个可以吧？你这个很这边放一个，我讲这边放一个，这真的很偷懒，这真的太小一卡了，正常应该一组啦。是哎、欸，但是我跟你讲，这西谷配的真的最美的就是这个门关起来，它这个是2054代的西的双门。我们最近不是一台黑色是204的？对，你知道以前204的四门跟双门的尾灯一模一样，你有没有发现它的尾灯就是这样子直的？但是2054代的四门跟双门，他们现在价格有一个很大的落差。主要一个原因点就是，我们以前像我们现在卖的 C300尾灯不是是这样直的，对，它现在是横的，对，直的变横的，听起来没怎样，但是这个整个屁股看上去，整个线条感真的跟四门的很不一样。新款的 C 我们外汇的啦，其实真的是一模一样，嗯、一模模一 样。而且我们这台车忘记讲价格，价格又优惠，收购的金额是118万元。整体它的内装呢，它这内装真的顾得很好，你没有觉得吗？第一个它的方向盘，然后它的饰板，它的椅子，饰板，这应该有加价，真的非常的好。还有原厂刚保养完，哦，去年11月刚保养完。我跟你讲，然后有两颗键，这个车子啊，对，再装一个那个 Apple CarPlay， 然后这边把它换成玻璃，前面换成平标，干你娘，帅。帅，你根本人家根本看不出来你的里程数啊。然后你看开双门的，重点是宾士的双门，我觉得它有一个好处，它的是电动的。你一搬出来，它是电动，很多车子像 TT 应该就没有了吧？它要手那边，还有那边诶，那边诶，那边诶，那边诶。宾士这个车做得很好，而且真的基本上跌幅空间也没有 C300 来的大。要买的直接来我们这边。桃园文中路491号，这台年轻帅哥美女啦，我对、啊、年轻的话，我是建议你改个色啦，就是可以包膜。找保罗小哥哥送包膜吗？车价不要减，我送。车价不要减，我送你。包膜都比较贵啊，对啊，这个车子棒的，优秀。好了，这是我们7号选手，好不好？我怎么觉得你好像很紧张？我有点紧张。干你紧张的屁啊！妈，你可以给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已经12:30了。哦，你是因为太晚。太晚，那酒无啉，手在喘。我是要介绍最铁靠的车，不知道该怎么介绍。这台车子呢是什么车？主任介绍一下。这个是2021款最新款的520i M Sport 版，总代理。哦，总代理的。有什么特别的吗？总代理的话，第一个还在保固内，5AU 也都有，摸门盲点全部全配，空力套件全部都有。对啊，里程也不高，大概20000出头，然后这样子跟新车比较下来，你等于买大概一年多的车，折了40多万。这台车子呢是2021款的，先讲一下它的最终的收购金额是211万，好，520i M 版的哦。你这个好像现在蛮多人是在卖没有 M 版的，对不对？比较多了。我跟你讲，是不是大概差10万块钱？差不多，我们在卖车就知道，你知道它现在是新的，差10万，对不对？其实因为干，你搞不好再开个5-6年来估，干有 MA 一样是差10万。对，那我当初我干嘛不多花10万块买这个？真的啊，因为这个5系列的车 ，BMW 的车，基本上3系列、5系列，除了大七，我觉得大七还好，因为大七老板有 MA 没差。对、啊，但是3头5头的，以后有一些年轻人要买，你自己知道。
有 N 跟没 N 干，有 N 没 N 其实就是灵魂差很多，你知道吗？所以真的现在如果多十万块钱可以买有 N 的，跟你各位观众强烈建议你一定要买有 N 的，那真的没有买的等于就是好像那个你好像买 BMW 就好像没有买到它的核心。那这台车整体哦，它的外观也是非常非常新哈，几乎是准新车的表现哦。我记得哎，回来好像就洗一洗就长这样了，对，就是大概洗一洗就丢进来拍照，坐下给大家看好了。而且我觉得它现在有小改款的车之后，它真的很怎么讲，很有诚意。欸、不一样、欸，靠！要拿以前的520，那我用这种皮，他妈的！我跟你讲，以前的520就是死人皮啊！我讲以前的520就真的是超硬、超硬的那种假皮。以前的皮做起来就比较死硬。对啊，你像它现在是全真皮，而且靠！要这台车好香哦、喔！抬头显示器5AU, 这个 U 然后 M 方向盘，然后 Arpina 一斤的仪表板。哦，那个对，前面我自己刷的 Arpina 的，而且这台车我们那个主论还没有讲到，这台车是小改款过的，所以它也是加入那个48。对不对？对，是。但是汽油店，哎、欸，你现在发出来给大家看，它这个引擎声很小，嗯，哦，还是蛮大声的。里面抖动很小，对不对？很小。好，我记得它这个有48匹之后，就是怠速起火在发动的抖动非常非常的小。不要跟上一代差，我觉得它真的哎，四版也不一样。四版也哦。对、啊，这哎、欸，这个在 X5 里面好像是要选配的，是有木头纹路。那个中间的那个萤幕也是换成 ID7 最新的，哦，好大一个。对，因为以前是 ID6 的全触控的萤幕。这个好像之前只有在 X5 上才看到。对，之前只有在 X5 上有看到。哦、主任，你的身高好像还没报过哎，主任。我176公分。哎、欸，跟你讲，哎、欸，而且它这个连后面的椅子都一起一样哦。哦，前面的也是舒服的，前面是真皮，后面也真皮，而且你看脚部空间很大哦、嗯。对啊，我这样子坐的话有两个拳头。啊，头部空间也是两个拳头。嗯，177公分哦。哎、欸，其实这样的价格买这个 CP 值应该很高。真的，嗯、真的很高。而且大家要想哦，现在这五系列的车保值到差不多大概13，哎，可能14、15年的520。差不多大概还要80几、90几，那等于说你买这个车回去大概可以开到将近6年多才折半，哦，这个车算是非常非常强的一个产品。然后外观这一样是 M 的一个铝圈，然后这边也有一个 M 的一个门槛。然后这台车主要就是重点就是它是一个很接近新车的状况哦。其他头尾灯都不一样啊。对，头尾。头灯也完全不一样，对啊，完全不一样，这帅很多哎、欸，头灯不一样啊，难怪小黑怎么没介绍、啊？哦呦，哎哎哎，头灯真的不一样哎、欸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因为它头灯真的不一样，形状完全不一样、欸，多了两个眉毛，而且它变得很锐利，有没有？原本很肥，然后它这个鼻孔更大，其实有的时候这鼻孔我也搞不太清楚它到底是怎么改的。一个宽宽的，然后镀铬，然后一样有一个环境，嗯，所以其实这一代的520M 版的，我个人认为啦，配备真的是已经真的已经是很有诚意，很顶天的。哎、欸，这种改款后的，通常到时候卖价又会比较好一点。小改款的一定有差，对，一定有差，一定差很多。你现在看以前的五系列就知道了、嗯，以前的五系列是2013、2014年改款，好，所以2013年跟2014年的价格就是蛮不同的。好了，这是8号选手520i。M 版，2021款的，然后小改款的，跑20000公里，有兴趣的欢迎找我们阿森。好，好，紧接着今天的压轴。好，我们换最后 last 最后一台压轴的，喝酒顶暗地，来讲一遍，喝酒顶暗地。来，我们今天介绍这台2015年的白色白金版 Panamera LED 的 PDLS， 四颗灯的有没有？四颗小灯。嗯，小灯开起来就是这样，帅呆了。外形有没有？其实这台是我小时候的梦想，就是我希望 有一天能开的。你的梦想怎么那么多？对，梦想真的很多。什么梦想？初一圆梦。整个又业务嘴了。保时捷第一台四门房车就是它了。它的集聚就是跟大七 S 跟 Panamera 他们是同一个集聚。可是它的外形真的你找不到其他的，喜欢 Panamera 就是喜欢。重点，他们这三台的集聚，他是赔最少钱的。如果以这样子讲，2015的大七跟2015的 S 的，但他也是保时捷里面赔最多钱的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撸多少价？撩撸贼。当初新车空车价是450万，这一台的我们最终收购价158万。真的假的啦？真的，他有故事。有故事，太有故事。为什么故事那么多？没有，它是里程比较多那么一点点。哦，没有破10万，还不用扣钱。来，我们看一下里面。来，电吸门，好厉害。最喜欢吸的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车主哦，有够有气质的。啊，
新兴的饰板有没有？这不是那个磨脚皮的那个，不要以为那个是。你剪完可以去磨一下，不喜欢的可以换。对，然后 BOSS 的音响，然后再加热通风都有，冷热通风椅。对，然后还有 Sport 的这个 Sport 模式，它的门槛很特别，你看。对。Edition 的 Sport 方向盘。再来，我跟你讲，看它后面，你买回去啊，再老婆再怎么开。都哦，真的四座的，老板可以吗？双座独立座椅，这个是没有加长的。哎，房间我好像买没有几台是那种爬没有加长型的，我没看过几台。这个车大部分还是都是自己开的啦，所以很少人买加长型的。天窗独立式座椅，哎，小排房尾灯真的漂亮很多啊。对，然后四出的排气管，四出排气管真的很凶。来，这一台后箱盖怎么开 ？Open。哎呦！哎，有没有看到 ？Open。哎，哦，这还会这样打开？超大空间，魔术大空间。对，你怎么又在这边？每场每个场子都有它，到底现在是怎样啊？啊，它这个可以往前倒的哦，特别它不会倒。你好，你好，头枕，头枕。它为什么这里没有按一下的哦？对啊，好像实用性不够多。这个空间，而且这一个可以拿起来的。它的开口很大，所以说这个空间感很非常舒适，带妹子开星空也是没有问题，就直接躺下。电动后尾门来下来，送水床很吸引我，真的吗？要不要玩？你送隔热纸我都还好，但是看到送隔热，一听到送水床我他妈就想买。来，尾翼也是可以升降的，哎呦，真的帅，这一支尾翼真的是精髓，而且它整个屁股搭这个尾灯，四出尾管，真的，我觉得它的。造型跟新款的真的差不会很多，赶快要这一台的来找我们破，这一台我觉得铁靠的啦，所以说要赶快加我们的宏达官方粉丝团。这边的空单我们 QR code 在这边，也可以打 LINE ID 搜寻小老鼠 HONGDA 宏达，就可以找到我们股车。对，好，好不好？我们最后我们带大家逛一下我们桃园店。好，不要给我菜横吗？这是我们的那个会客室，会客室，然后是用 Bubbles 的大礼圈设计而成。Bubbles 太棒了。然后我们这个皮椅是选用那个意大利空运来台的，跟那个蓝宝坚尼合作的小鸡皮，红色小鸡皮，小鸡皮。对，然后我们的杯子呢，也是那个德国原装的宾士马克杯。听到没有？来后面的，我们桃园店后面的保养厂一样还是有顶车机。然后保养厂还有哦，你看，你买车想要看底盘，都顶起来给你看了。两只保养厂，我们的快速保养的，后面还有一个很大一点的停车场，很多，有没有？这全部都是我们的车，对，哇，这么多，全部都是我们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有时候车太多，还要停到马路上。我们地下室也有那个私人赏车空间，还有我们的机密特别大。还有我们的柜台上面哦，对，这里来买车的都可以，但我们直播的也可以送好礼，还要送吗？汽车模型好了啦，好不好？我抽一台，我抽汽车模型。大家留言一下，看有没有想要我们拍哪一台，拍单车，我们开出去试一下。好，对不对？大家留言一下。各位观众啊，你刚刚已经看到这，阿伯甲我订阅落去，你刚才你搁咧看，够无够意思啦？我听伊讲，我听到要吐血，讲实在。赶快！我已经贵早上9点搞到现在凌晨1点了，冲向10万订阅，有你有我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今天真的公车专线找少恩，好，订阅专线动动你的小指头，好，赶快，每周3、5日更新，对，真的很奋发向上，一天工作15个小时，拼了，拜拜。